嗨嗨，又是我啦。我成日都强调㗎，史丹利成日强调我係好少做访问㗎，因为我真係麻麻地访问㗎。但係咁即係咁听到啲好嘢呢就真係忍唔住嘅。所以今日我捉咗一位靓女上嚟，呢位靓女唔淨止今晚嘅，嚟緊今个礼拜每一晚都有佢，佢就係、是、李浩嘉。冇错啦，李浩嘉有个洋名叫 Sharon 㗎。嗯哼，我播过你的歌之前咧，播细数的时候咧，有啲听众问个号字点写，我唔系好识讲，咁讲俾你听。其实系上边一个日字，跟住下边一个天字。系啦，加就系加顿个加。系啦，加顿个加。你就姓李个李啦，李嘉诚个李。系啦，冇错啦。今次捉你上嚟，点解咧？我讲少少先。好。因为事缘点缘起咧，成件事，就系某一日。你就攞咗一啲碟落嚟，系系啦呢一碟呢一碟，咁就叶文辉先生咧，佢就主动攞俾我叫我听。点解我觉得系一件事呢？第一，佢好少主动听中文歌嘅，系啦。第二，佢好少推介啲嘢俾我嘅，因为点解咧？我好奄尖嘅，我会觉得我唔怕讲啦，我唔好听我真系唔播嘅，即系就算你话你拍歌或者系点嘅，我都未必会卖账嘅，我都。OK 先播啦，咁啊佢又攞俾我，跟住我自己听下，一听，咦又 OK 喎，系啦，咁我讲嗰只咧就系细数，多谢喺呢碟里边咧，其实咧应该有七只歌嘅，我睇到，但我就最中意呢个细数同埋呢个 Vincent 系啦，之后仲有一只叫做回头，系咪？系回头，系啦，咁你可唔可以讲下细数呢只歌咧？嗱，我讲我先啦，而家搞到好似唔系我访问你咁样，我想问呢只歌。我俾佢嘅评语系点咧？我觉得听嘅时候咧，好温暖，好纯正。点解咧？第一，我就话我成日都讲噶啦，我好耐近呢十年八年系未听过一把声，一听我就觉得 OK 嘅，真系 OK 嘅。斋讲把声，我唔好讲编曲或者只歌作成点，唱啲词连成点，一听你把声，我就觉得好吸引啦。系啦，多谢啊！我相信好多人都赞过你嘅，咪都系嘅。因为上网睇晒咧，好多人都叫你咩靓声女王啊，系啊系啊系啊，系啦。咁可唔可以讲下细数呢个歌系点咧？你自己作噶嘛？系啊，细数系我自己作嘅。咁我听到好多感情喺里边嘅，都系其实都系 part of 我自己嘅心声嚟嘅呢一首歌，即系可能由比赛去到自己出碟。中間的過程經歷了很多事情，因為隻碟其實是自己自知出的，所以很多很多很多事都不懂自己去處理，譬如說好像派台啊這些，其實是很想讓人知道我自己喜歡的音樂是什麼類型，還有是想表達我自己的心聲，其實這一首歌，所以因為我自己本身唱開一些歌是都比較抒情的歌來的，所以都想做一隻是比較好像有一點country 的歌這樣的，我覺得是簡簡單單，是啦，很簡單，加上你的聲音是很，我這樣說，不是叫那些什麼海豚音啊，天籁之音，唔系嗰一种嘅。其实你问我咧，我系怕怕地嗰一种嘅。即系嗱，你系嗰个亚洲星光大道，嗱呢个听晚先讲系啦。我成日捞乱嘅，因为我就其实老实讲，我系好怕嗰啲咧，唱到中间 chorus 嗰度好激昂啊，跟住又嗰只歌明明唔需要咁激昂嘅，咩事要喺度嗌咧？好啦，嗌完咁到最尾咧，无论你得唔得奖都好，都系揽下一嚿喺度喊。即系我又觉得。这些位置有是可以的，但是 over 了太多是啦，就太多就不好了，even我有看你 YouTube 啦，或电灯胆，是不是？我觉得你都不会去到那些位置很爆激昂，同埋我同意是不是吴国敬那一句的，是啦，那句就是啦，那句咁讲啦，比原唱好好多咯，我就睇咗之后，我觉得係咁。嗱，讲返细数啊，细数，因为我睇到佢歌词呢好惨，佢话就算写一首歌 DJ 都不肯播，其实呢啲系咪真係可唔可以讲下，系咪真係遇到呢啲咁嘅衰人呢？我唔可以话遇到啲衰人，其实呢一只歌除咗系我自己心声之外，其实都系想俾我嘅 fans 知道，虽然可能过程即系呢一条路嘅过程之中，可能真系冇乜人听到嘅歌声，但系始终我有一班好支持我嘅人，继续 keep 住系听住我唱歌咯。系支持其实真系好紧要。系啊，譬如我初期做节目冇乜人支持嗰阵，我觉得我自己做俾自己听，可能你会唱歌，你会觉得我自己唱俾自己听。到 even 开始有一扎人或者一个 even 十个都好，咁你开始觉得原来我做嘅嘢咧
是有人欣賞、有人接納的，是啊，那個是很重要的，那你的動力就會更大，是啊，差很遠的，差很遠的。那我看到你份歌詞，我還以為你是不是之前、遇到什麼挫折呢？還有我會覺得如果單純講這一首歌、你派給我，我沒可能不播咯所以我就覺得不成立了，為什麼會 DJ 不肯播那麼壞呢？不是，其實只不過是想讓粉絲知道、我知道他們一直都很支持我的。是啊，好，明白。好了，今晚就談著這麼多先，第一天就很順利了，很不喜歡訪問的我。明晚我們講一下、我很混淆的一件事、亞洲星光大道。吹得多么远，手找到方向，高低总回转。当勾起心声无穷的暖，在脑海陌生的边缘，灵感都不破损。不必音准绝对，节奏永远相随，情感的曲折也能成绝句。让我写一首歌，细数我的经过，就算这一首歌 DJ 都不肯播，全部故事也释放，又再一次启航。就算这一首歌不疯魔不点播，落索掌声欢呼声仍然还是我。当你伤心过，旋律中听见我是我。多么好的信仰，哼，一再哼唱，悲喜交织中回响，将色音不用就，率真配衬轻柔，从心的出发，那情调独有。让我这一首歌给分享给转播，为爱写一首歌只给他都不错，全部眼泪也释放，让信心再启航。没法可入可歌，却也会撑起我，在拍子中穿梭，仍然能撩动我。总有知音人情侣热播来，一再记住我。让我这一首歌细数我的经过，待唱的一首歌即使一